从大老远就看到，这个好像是鱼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U。一到海边就捡到了一个鱼竿，这个鱼竿，不知道能不能用。看，走吧，赶紧找。 有肉，海蛎螺。哦，你看，哎，这一只手抓的太不方便了。来来来，给你赶到浅的地方来。这回你跑不掉哈。嘿，哎呀，哈哈哈，这条还可以啊，这个长得够头，这个算大的。哇，潮水挺大的，这个烂。 那个是什么东西？嘿嘿嘿！哇！哦，什么鬼？哇！嘿！哇，好感谢！嘿嘿！哇，这个，哇，没见过这么大的。哇！哇，这个肥，这只发了，这只起码可以卖个大200多，就这一只，因为这个个头越大越贵。我的天哪！哟，太远近，哎。 又跑到这边浅的地方，我得使劲给它拖上来。别跑！这回你完蛋哈！这回你完蛋！哇，黑雕！现在潮水涨得挺高的，然后这条黑雕个头不大，就给它放了。这条还行，来亲一个，哇，亲一个来。哎，对了，还有一个海蛎螺，哇，又是这个，这个大。好，赶紧撤，涨潮，快跑！